既然如此，就休怪我手下无情。 蜀国将士没有逃跑二字，将军小心！ 你醒啦？是你。这是哪儿？你放心，这里很安全。我在这里设下了结界，其他灵族是不会进来的。我的士兵呢？朱荣受到重创，他已经撤兵离开了。你的士兵也应该四散逃生了。我要去找他们。哎。 你就算是要走，也得把伤治好才行。啊。 怎么样？有没有感觉好一些？好多了。多谢你的救命之恩，日后我定会找机会报答你。我做的只是力所能及的事，严将军不需要报答。我这个人不喜欢欠别人人情。那如果严将军非要报答的话？ 可否带我去九州看看？你想要去九州？虽然你对我有救命之恩，但任何可能威胁到九州百姓安全的事，我都不会同意。严将军，不要误会。之前，我们以为人类和九州的万物皆为下等生命，是灵族的口粮。 可是来到九州之后，竟发现万物皆有灵，草木亦有心，怎能轻易的抹杀呢？所以，我想去九州看一看，看看人类和灵族之间，除了互相争斗，是否还有另外的选择？严将军。 可否护我一程？所以，你是想……我一直希望人类和灵族可以和平共处，彼此融合。此前一直都没有机会了解人类的世界。若此番有幸可以去九州一览，或许可以找到一些办法。 严将军若实在为难，我也不勉强。我可以带你去九州，但你要答应我，不准使用元能，要一直跟着我。倘若你做出任何威胁九州百姓安全的行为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好，我答应你。灵族圣女，也许。 它真的会是两族之间的转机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为何带我来这儿？这里是蜀国最繁华的街市。哎，姑娘，随便看啊，随便挑挑。这把很漂亮。 我来教你吧，像这样打开，再这样关上即可。你可以试一试。